个医生，最近的天气啊，就像我们女人一样难以捉摸。如果穿太多啊，又觉得好热，满头大汗；但如果穿太少，又觉得好冷哦，一下子不小心就感冒了。重点是感冒了，到底要不要赶快去看医生呢？有人说感冒了，哎呦，你就多喝水，自己就会好啦。但是又有人说感冒要赶快去看医生哦，以免小病变大病。有没有这么严重？把我搞得好乱呐！不要慌，今天我们医生就来告诉你什么样的症状该去看医生喽。好。也欢迎粉粉们有相关的问题，赶快立刻上 ET Today 分享云线上问诊哦。好，首先呢，我们要来邀请我们的特别来宾，欢迎外景甜心阿诺。Hello， 大家好，杨姐好。哇，你现在真的变好成熟，好可爱。我现在是小甜心，小甜心耶。为什么？我旁边刚好听到啊，很近啊。来隔壁我们的那个医生会不会觉得你是老甜心啊？没有，来开玩笑，变得超漂亮哈。好，接下来呢，我们来欢迎医界的裴永俊、黄聪宁医师。大家好，裴永俊来喽。裴永俊是哪招啊？还是赔钱货？赔钱货，赔钱货。好，接下来欢迎本节目的扛把子陈志佳医师。Hello， 大家好。嘿，好，那也麻烦三位，欢迎三位哈，帮我们以及粉粉们帮我们按下分享键，把我们的好节目分享给你的好朋友哦。最近天气真的变化超大，我身边一堆人都在感冒，你有感冒吗？今天有感冒的人就要立刻赶快看清楚，你到底要不要去看医生这件事。因为像我自己在家里啊，如果我感冒啊，我都是先吃成药。我只要一有喉咙痛，一有鼻子觉得好像有点鼻塞，我就开始吃成药了。这样子好像不太对哈。那感冒呢，到底会有哪些症状？我们来看一下。好。咳嗽咳不停，什么时候需要就医呢？好，咳嗽超过3个星期，有点久，很久哎。对啊，阿诺有这样的情况过吗？我个人平常感冒有，但是我知道一个，就是我哥哥他小时候他咳嗽超过3个月，超级久。然后我妈妈就说他得了百日咳，我妈妈自己的，因为咳超过100天啊，咳超过100天就是百日咳吗？黄聪宁医师，咳嗽超过100天就是百日咳吗？是这样诊断的吗？我妈妈是这样诊断的，不知道。所以他在第101天就神奇就好了。没有，这超过100天就叫百日咳啊。不过百日咳是不是真的会咳很久啦？咳很久，那所谓的百日咳是感冒的症状吗？百日咳是这样子。它是一种细菌感染。对，怎么讲到这个话题就有人旁边好担心哦。常常我们聊什么疾病，那旁边人在觉得，就痒痒的，对，痒痒。咳嗽就觉得喉咙痒痒，也有。然后聊过性别就觉得鼻子痒痒，皮肤炎就痒，性病就没有什么感觉。喂，好啦。百日咳是一种细菌，那它其实传染力还蛮强的。其实很多人都有得百日咳，可是他可能不知道自己得了。可是百日咳也是会传染，也是唾液。全世界的就是所有的人里面，只有我们儿科照顾的小婴儿得到百日咳是最危险的。因为他们会咳到发黑，咳到抽搐，咳到要进加护病房。我曾经咳到啊，我的胸很痛。真的。对，因为我觉得咳嗽咳久了，你不觉得胸口这边很像快要撕裂伤那种感觉？可能你没有咳嗽的时候，看到昌明哥胸也很痛，也都在痛，但咳嗽的时候特别痛。所以我们现在有个百日咳疫苗，对不对？对。我们2个月打，4个月打，6个月打，1岁半打，然后小学前又打。那可是，在这个打的过程当中，我们被保护的就一直到小学大概3年级之前，几乎都被保护住了。对。但是在那之后，那个抗体就都没了嘛。那小学3年级在10岁嘛。对。所以你大概是15岁、20岁、25、30岁以上的这些人，其实他对百日咳都是抗体都不够，所以是可以互相传染的。但是
就如同我刚刚说，只有小婴儿得百日咳会特别严重，大人得百日咳就哎呦，怎么最近一直咳嗽不太会好。抽烟就以为自己是老人，这个抽烟咳，老人就觉得自己是老人咳，过敏就觉得自己是过敏咳，但没有人会想到说，哦，原来你得的是百日咳这样。那我们怎么会知道我们有没有百日咳呢？通常是终于有一个医生他曾经看过我们的这个脱壳吧帅哥医生之后，他想说。人家都说医先压低少，怎么可以砸了我招牌呢？一个病人来看我，看了1个月2个礼拜1个月还没好。对，然后他灵机一动灵光乍现，然后就帮他验一下。所以百日咳是可以验得出来的。可以验，但是很麻烦因为这个验是要通报的。所以那个验不是说实验室随便验，下个礼拜告诉你的。不是像流感一样，你马上验就可以出来。对，会有一个通报的流程。原来是这样，所以如果咳超过100日，就要赶快看医生了有可能是百日咳。但是这里还是要宣导一下，咳3个礼拜，我们大家应该要记得疾管署的口号。对，咳3周快验痰，你们有听过吗？快验痰，没有听过，我们怎么可能听过？还是中医跟西医不一样？不是，疾管署的广告做太烂了，都没有人听过。真的没听过。咳3周快验痰是在讲那个肺结核。肺结核更严重吧？肺结核更严重，对。所以是咳3周就要赶快去检验就对了。如果你今天是咳了3个礼拜，然后医生都还找不到原因，百日咳也验了也没有。那这个时候医生要想会不会是这个肺结核，验一下因为我们台湾正在往先进国家的路上走我们希望我们肺结核能够从我们台湾根除所以我们现在就是一个也不能放过，就是通通都要揪出来。了解。因为我们门诊中也会接到一些咳很久，然后他去西医看了以后，发现有结核菌，对，真的还是会流出来到外面，对，所以这种要特别小心。如果真的咳很久的，赶快去验一下。那咳嗽中医是可以医治的吗？因为我们中医讲，怎么会这样问呢？对很没礼貌咳嗽中医可以医治，对不对？对，积极排入。中医看咳嗽，我们讲5脏6腑皆令人咳，不是只有感冒一件事而已。像有些人可能气急攻心，也会想要咳嗽，那就跟心有关系。气急攻心就是太生，昌明哥惹你太生气了。我每次看武侠片，很多武侠片在吵架的时候，他就这样，然后就吐血了。对不对？你的手帕一定要先沾好番茄酱。是不是？吐血就是肺结核的啦，差不多了。像以前那个谁林黛玉啊，对，后来研究发现她也是肺结核。林黛玉跟肺结核，越来越瘦啊，然后咳血啊。对。原来是这样。为什么讲说疑心加低少？因为原因真的太多，不会只有感冒一个。了解，懂了。好，所以咳嗽长时间真的一定要去看医生。但如果超过3个月，要注意什么呢？其实如果3个星期。如果你要先去判断嘛，你一开始是不是有感冒的症状？对。如果感冒一开始先发烧、流鼻水、喉咙痛，然后咳嗽，然后就咳了3个礼拜。对。那当然可能跟感冒就会比较有关系嘛。对。那如果一开始都没有这些症状，那就要看是不是其他的原因了。所以还是先去抓到最源头的原因在哪里。对，没错。但超过3个礼拜，第一步还是先看医生。还是先看医生，比较安全啦。好，接下来第2个，晚上特别想咳嗽，而且有痰。这个应该是老人家比较多，是不是？我老公好像也蛮常这样。也没，我也会啊。晚上的时候，对我晚上，可是那个痰有时候他也没有特别写痰的颜色，因为有的时候我就是可能鼻涕倒流啊，或者是有鼻窦炎的时候，我晚上就是咳嗽就会特别的严重，因为鼻涕会这样往后流到，然后就会刺激我的喉咙，对，所以晚上就会特别响。可是如果是鼻窦炎，就已经是感冒的症状了，对不对，黄医师？鼻窦炎是这样，就是你感冒过后，那个细菌呢，趁你感冒的时候就跑出来了，东逛逛西逛逛，不知道去哪里可以繁衍下一代，就跑到你的鼻窦腔。是这样子。因为鼻窦腔是个空腔嘛。你好了解，好熟悉哦。我常常跟他打电话，我跟他说你还是赶快回家。死一死吧，不要一直跑出来。也对。那他跑到鼻腔这个2个空腔之后，我们的因为这个只要有空腔，血液就不容易，这个白血球就不容易打到他。他就哇，我终于找到一个没有警察的地方，就在我鼻窦，其实就在我们这个眼窝下面鼻梁左右两侧。大家其实敲一敲可能会有感觉。骨头的地方吗？对，骨头里面。有的时候胀到这边会压会痛。是。对。那个就是真正的鼻窦炎。那是真正的鼻窦炎。洗鼻子是不是有用？
洗鼻子就是治标啦。那最后有2招嘛，一招就是看你自己抵抗力能不能把它清除掉。对。那另外一招就是实在受不了了，我们就用抗生素。但不要把这2件事情，就是看到鼻窦炎就一定要用抗生素，其实是可以等一等。等什么呢？就等你自己抵抗力，看能不能先把它清除掉，我们就可以省掉用抗生素的时机。但是这个晚上特别想咳嗽，然后像阿诺又这么年轻，其实是可以发生的。最常见，我们儿科最常见就是气喘啊。气喘。气喘的小朋友不见得一定要喘，不用，他只要晚上每天都是晚上咳有痰。可是气喘也会有痰吗？气喘会有痰。气喘也会有痰，那如果是过敏，是不是也会有这样的症状？气喘就是过敏。气喘就是过敏。了解。好，所以也要特别注意。不过这个还要注意一种你如看你咳嗽的时间点，对，你说一躺下去要睡觉的时候就开始咳嗽，觉得喉咙痒痒有痰，对，这种有一部分是胃食道逆流。这样子也会胃食道逆流。有时候你可能吃完晚餐没多久，或者吃点宵夜，然后躺着睡觉嘛，食道变平的，它就胃酸就慢慢流到你的喉咙这边刺激你，就会想要咳嗽。那另外一种是可能在凌晨的3点到5点想要咳嗽，对，那时候中医讲说要走到肺经，尤其是那种体弱多病、气比较虚的人，对，或者说你可能走路就会喘，那种气比较虚的人，到那个时候呢，肺气虚就会特别想要咳嗽，这也是另一种类型。所以气虚也会这样子。也会。好，所以也可以用中医来调理一下哈。好，接下来第3点，整天不定时的想咳嗽，而且有痰，黄医师，这也是感冒的症状吗？这个如果是小孩的话，对，因为只要看到有痰，对，我通常都还是会想这个气喘。小孩啦，还是气喘。那大人就比较麻烦了。大人有一种病叫做慢性肺阻塞病就是 COPD 啦现在也是一样，器官阻塞是老化的一种，尤其是抽烟的抽烟的。其实慢性肺阻塞跟气喘根本其实应该是类似的，只是气喘会越来越好，慢性肺阻塞不会好，你只能维持它现状，不要再恶化这样子，因为它就是可能长期抽烟或者是其他的长期发炎，就是一辈子累积的那些发炎的问题，造成它的气管越来越这个萎缩，功能变得不好，功能变弱，那就排痰什么都功能都变差，比较容易感染，就是慢性肺阻塞病。这个就是老人就不见得太老，就是成年人以后就是我们就可能会考虑这种慢性肺阻塞，或者是慢性气管炎的都可以了哈。那小孩呢，当然他还年轻嘛，不太可能肺就那么烂，所以就是先想过敏气喘。可是痰有没有分颜色啊？就是感冒的痰应该会有分颜色。对啊，是不是只要透明的，其实就还不需要马上去看医生啊？对，还是就说只要有痰就应该要去？对，其实这个观念很好，就是透明的痰大部分表示你还没有细菌跑来捣蛋啦。对，不管你是刚刚讲慢性肺阻塞，还是说气喘，只要你没有细菌在这边作怪，你咳出来痰大概都是透明的。那如果开始有什么黄的、绿的表示有细菌在一起跟你捣蛋到底是先这个细菌感染然后才气喘，还是先气喘再细菌感染不重要了，反正就是2个目前正在一起做。那对，所以我们每次去看医生的时候，医生都会问我们说，你的痰是透明的还是黄色或绿色的，对不对？从这样去判断。好，接下来第4个，一说话就容易咳嗽，但是没有痰，这样子这不用，就是少讲点话嘛。对呀，不要讲那么多话讲太多，喉咙不舒服，喉咙干。对，这个也会有感冒，也会有这样的症状吗？急性感冒的时候会，大家应该都有经验。急性感冒的时候就是真的是痒痒的吧，是有点干痒的感觉。对，然后一说话就很受不了这样子。了解。但是如果是一般，如果说这个不是感冒时期，然后就有这样的症状，这有可能是什么呢？我们儿科很少。儿科很少，对，那个中医很多啊，其实不多啊，但是这个东西你可以去考虑说是不是季节的关系，对，因为我们讲秋天属燥嘛，干燥的燥，那肺，秋天又走到肺这边嘛，所以肺很容易燥，变得干燥，一燥就会想要咳嗽，因为肺很需要湿润、滋润，对，有可能是那个会不会是喉咙发炎的症状导致他咳嗽？对不对？刚才讲的慢性咽喉炎都会发炎，咳嗽都会发炎。好，
接下来第5个，没有特定的时间咳，但是没有痰，这应该只是喉咙偶尔痒而已吧？是不是这样？因为没有特定时间。这个我们儿童有一个特别的病，叫做真的吗？对，就是人家叫做妥瑞氏症，但是我觉得不要讲的那么严重，我们叫轻度的妥瑞，或者叫做不自主抽动症。那不自主抽动症有动作的，也有声音的。动作就是什么眨眼啊、歪嘴啊，声音的就是有的小孩就会以咳嗽表现，他们的咳嗽会很夸张，然后你要怎么分辨他是这种轻度的妥瑞的咳？就是旁边的人被他搞得很生气。为什么？一般人咳嗽我们会很心疼嘛，哎呀你生病了，多休息啊，多喝热水啊。然后这种轻度妥瑞的咳，就是会把旁边搞得很火，就是你可以 ，Can you stop？ 他是不是一直这样？对，而且他那个咳嗽，他会比你这个有些是轻的，就这种还可以接受，只是说你在干嘛？那也有那种真的假的？就是同学都不能上课，你知道？我懂。所以这种轻度的妥瑞，或者是真正的妥瑞或者是不自主抽动，这是程度之分了。我们大概就是从问诊，它有一个特色，睡着就没了，睡着就没了，他大脑一休息就没了。了解。所以这有可能是家族性的遗传吗？家族性有，但是最重要的还是我自己都抓3件事。第一个就是你先把你过敏控制好，因为过敏的人跟妥瑞会有点在一起。会有点在一起。第二个就是不要再吃垃圾食物了。很多的我的病人只要说你今天开始执行，不要再吃色素、香精，然后不要吃垃圾食物，他2个礼拜声音就变很少了。真的，可是小朋友好难哦。反正你的小孩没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就不会有这种非得这样做。对。但是我刚刚讲那些妈妈都快烦死了，听到我说不要再吃零食，他咳嗽会改善，都每个都照做，戒掉，会很毛的，就是一个小孩在旁边一直很烦。第三个就是压力。压力。有些恶性循环，小朋友妈妈就骂他，停，小孩是可以停的。对。然后你他憋住，他憋住，然后你等他做别的事，他就开始然后他就骂他嘛，一直凶他嘛，而且说你干嘛这样，所以那个小孩就压力越来越大，然后就声音就越来越多，所以这个就有点恶性循环。了解，所以这样的状况就要赶快去找医生了。对，找医生的话，我们先朝这3个方向做。那非不得已才用药。用药就是说我们已经都这样做了，然后你时间拖得超过半年了，然后同学你的人际关系已经出问题了，大概。后来我现在发现真的吃垃圾食物很糟我们会不会也是这样？我刚刚才吃完垃圾食物走进来，真的，难怪我觉得你好像有一点心虚的感觉。我发现阿诺有妥瑞的症状是这个。不自主的抽动，对吗？有吗？那个是也算吗？觉得自己很美，那不是妥瑞。搞错了。刚刚黄医师讲的这个，刚好大概前半年的时间，我女儿也是这个样子。真的哦。但她一开始是因为感冒，感冒到后期有点咳嗽，咳了大概1个礼拜以后，她就变成说每天早上起床就习惯要去清喉咙。对。因为她是个很有自己的意见的人，叫他吃药，西药、中药都不吃。对，像他最近又感冒了，他也都不吃药，自己喝水，自己休息，到后面就好了。但那一次就比较严重一点点，所以后面拖个一个尾巴，就导致到后面每天早上一起床就习惯一直在听。对，所以很多小孩呢，到最后变成习惯的动作了。像最近我有个病人也是这个样子，他习惯。要吸一下鼻子里面的东西，但他都已经很久，感冒都好很久了，所以他已经习惯那个动作。那以我们来看，有些人刚来的时候真的会有点风寒还残留在体内，那时候把风寒都清干净了，他这个动作还在，我就跟他的家长说，这个有时候你可能要跟他讲一下，但不能不能骂他，因为一骂他压力会更大，会更想要弄，对。就去诱导他一下，可能提醒他一下，不要再弄了。对，后面就会好。像刚刚你们讲，我突然想到，我儿子之前也有一阵子，他每天都在清喉咙，都在。我说你到底是怎么了？我真的快要被他弄到爆炸。我说你很烦哎，我说这是老人才会有的症状，你怎么现在那么小就会有？所以我们要从这方面去着手。了解，原来是这样，所以妈妈要小心啦。OK， 好，接下来第6个，容易突然急咳，而且会胸闷。
这样的状况是不是因为有异物呢？才会突然的即咳啊，有可能是比如说灰尘跑进去，对，那个是另当别论，就是你可能吸到一个比较脏的空气，对，或者说别人可能在炒洋葱啊，炒什么小蒜头，你突然即咳，对，那个你大概都抓得到原因，对，那有一些抓不到的呢，就像我们讲五脏六腑皆令人咳，对，肝气的部分，肝气我们讲肝气就情绪压力，对，有时候你情绪一来的时候就突然想要咳嗽，情绪一来会突然想要咳嗽哦，或者说你那一阵子可能像刚讲压力比较大，想要遇到期中考、期末考之前，就会特别想要咳嗽，想要清喉咙。对。那为什么会讲到肝气呢？因为肝经不邪热嘛，所以特别容易有胸闷的感觉。对。肝气郁结的。哦。对，所以那种情绪压力大的人，或者那种个性比较内敛啊，比较不会讲出来的，很容易会有这种情况会发生。哇。对，我要提醒一个了哈。最近我看了一个研究哈，他是一个英国的医生，他去访问他的病人。那他就提醒一件事，就是如果你们家的老人家是同时有糖尿病，对，同时又有心脏病，对，那么你知道糖尿病如果控制不好，他的神经会变得麻痹嘛，顿顿的嘛，就是说踢到东西没感觉，踩到阿嬤那没感觉，对，他突然发现其实这些人的心脏的神经也会变得顿顿的，所以糖尿病合并心脏病的人，他心脏病发的时候。他不太痛，他不知道那个叫做痛，他只觉得闷闷的，然后就一直咳嗽，这样很严重哎，然后就一直咳嗽，所以他就特别写了这个报道，提醒这些内科医生说，你要跟你的病人讲，你又有糖尿病，又有心脏病的风险，你不要以为你发作的时候是心脏会痛，你可能不会痛。你只是觉得没有知觉，对，因为他的那神经很钝，你可能就是闷，然后一直咳嗽，你就要想到你是心脏病发，你该吞的那个吞要吞啊，该叫救护车要叫，不要等到都已经是昏了，然后还不知道自己心脏病发。对，所以黄医师在提醒大家，如果心脏有问题的哈，你可能自己要合并糖尿病要自我检测一下，然后不然这好危险哦。他就是会咳啊，会咳嘛，他就觉得胸闷，然后咳，可是他不知道自己心脏病发，所以他就去访问那些后来被救回来的人，就说为什么当时你没有叫救护车？他说我的感觉不觉得痛，对，我不觉得痛，我觉得闷，然后一直咳嗽，我不晓得我心脏病发，所以他就访问了很多这一类的，都是糖尿病控制不好，然后心脏有问题的，然后他就说大家以后不能只说你那个心脏病发的时候你会觉得痛啊，痛到肩膀，他说这些人根本没感觉。哇，所以很严重哎，要小心哦。OK， 好，我们来看一下，例如说早上起床的胃食道逆流也会让我一直咳哎，陈医师，这怎么办？早上也会胃食道逆流吗？有些会啊，有些刚你在睡觉的时候那些痰，然后那些胃液就慢慢跑到你喉咙这边刺激。真的，我一直以为是吃完东西马上躺下才会胃食道逆流。也会，当你胃不好或者你贲门关比较没那么紧的时候，它就会悄悄的流上来了。其实这个时候呢，你早上一起床的时候，赶快喝一杯温开水，把那些胃液稍微清一下，对，应该就比较不会那么刺激了。这样就会比较减缓一点。但胃的问题要去处理啊，对，不是说这样就好了嘛。对呀，还是要看医生啊。该关的门要关好。对呀，门没有关好，要请那个锁匠赶快来弄好，是不是？好，接下来有人说吸鼻子，我觉得还好，因为鼻毛跟气管是两个大关卡。他说吸鼻子应该是这样。就是把那个鼻涕吸到嘴。像那个江小美说，吸鼻子会不会把细菌吃进去？他在帮他回答。了解。哎呦，大家都很厉害哦。看帅哥医生，大家都可以变医生的哈，蛮厉害的。的确，这个是可以提醒他，因为很多人都跟小朋友讲说，你那个有痰，不要吞下去，要吐出来。对啊，你吞下去的话，就会2次感染。对我老公也是这样说啊，真的吗？他这么无知吗？他说你痰不能吞下去，他真的很无知哎。他说你痰要退出来，不然那个痰其实很脏。别闹了，进到胃酸都死光了，死光了。可是之前他们就说，就是比如说像我们鼻涕那些，它有细菌，那比如说我们喉咙比较干的时候，可能那个黏膜就会有点破损。那我们这样子让那个细菌经过的时候，就很容易感冒。有医生这样跟我说过。其实这个是不对的。真的吗？不对的。那医生姓侯吗？没有啦，这个是不对的。对的。其实你吐出来哈，当然你吐在自己的干净的卫生纸，然后丢掉，这我们都没有问题。但是你如果吐出来，然后你手部卫生没做好，你等于是
传播给其他人。现在台湾不太有人吐地上了，比较少了。对啊，比较少。但是你的手如果没有洗干净，你还是会被你就把这些病菌传给别人。你好，你好。没错。所以虽然吞下去，有些人是觉得有点恶心，那你就要找一个干净的卫生纸把它吐掉。哦，了解。好，我们再来看一下留言哈。有人说妥瑞这种病还不能乱讲，如果对方是病人的话，让他想到反而不好。想到，不是因为有些妈妈，如果小孩子有这样的症状，她不会觉得说我小孩子有妥瑞氏症，对，所以这样感觉好像，如果是真的是这样，那我们要怎么跟他说？所以我要强调的是，真正被定义所以我刚刚一直跟大家讲说，你可以叫他不自主抽动症或者轻度的妥瑞，因为真正的妥瑞症人很少。真正的定义上，超过半年以上这种妥瑞症的人很少，大部分的都是像刚刚大家分享过，我家小孩曾经有过，那叫做短暂的，对，他就是他transient的短暂的这种所以是会好的就对了，这种都学龄前的这种都是会好的所以不要太紧张，不要那种持续一辈子的人就是很少数。那大家现在都有看过那个电影嘛？什么叫我第一名啊？然后有看到很多妥瑞的一些，不管是老师啊、球员啊，都有现身说法说，这个妥瑞其实对他们造成困扰。但那些人，我们真的是要知道说，有些人会有这样的困扰，但是不是每个都是你的小孩。对，你的小孩只有很少数的才会走到那一步，大部分人都是叫做暂时性的。好，所以不要太紧张了。好，接下来呢，刚刚咳嗽检测完了，现在来检测一下鼻塞、流鼻水、打喷嚏，什么时候需要就医？一般我们这样好像很少会就医，对不对？对。好，我们来看一下特定的时间狂打喷嚏。特定的时间，可能早上起来的时候，像我们那种过敏性鼻子的人，早上起来突然离开被窝，那个温差我就会一直打喷嚏，对，或者是从家里头到户外的时候，家里头跟外面的温差一有，我们就会打喷嚏，所以那种过敏的应该不用看医生。你没有想过可能是你男朋友在想你吗？所以耳朵痒就是有人在说坏话。是没有男朋友还是没有想你？应该不是这个原因吧？为什么要逃避我的问句呢？但是为什么会在特定的时间狂打喷嚏呢？因为这样，如果比如说像过敏的人，是不是就特别容易感冒？引起这样子的症状，过敏本身就可以狂打喷嚏，它不用感冒，不用感冒，感冒是另外一回事，也是可以，对。但是过敏的人在早上的时候，因为他已经累积了一整个晚上吸进去，不管是尘螨啊什么的，所以他早上起来他就会喷嚏特别的多。那当然你如果吸到一些过敏源或吸到一些化学物质，因为你是过敏的鼻嘛，你的鼻子特别敏感，就像刚刚我们网友说的，鼻子是第一道门嘛，对，所以它就是你的，等于是你们家的守卫。有点太敏感了啦，随便一个人来就谁，就是你吸到一个随便一个一点灰尘，开始打喷嚏，他就打喷嚏，就要把这人赶出去这样子。所以那这个状况有可能是过敏性鼻炎吗？对啊，就是过敏性鼻炎嘛。早上起来特别容易打喷嚏。所以这个要看医生。这个要啊，不要以为过敏可以就是和平共处。你找个医生处理，然后你人生变得特别美好。为什么要每天早上一定要忍受自己打喷嚏，然后晚上鼻塞，然后搞得鼻子都红红？现在很多人这样，很多人一听到过敏我这个过敏而已啦。对啊，其实过敏真的对你的生活品质造成很大的影响。对，而且喷嚏如果没有打好，是不是很容易鼻子受伤？有些人喜欢掐着鼻子，对，然后或者是。就是不想咳出鼻，把那个憋打出来，对，有些冲破脑门，我从来不这样子，对啊，我都讲安静，因为我很怕那种耳朵痛啊、鼻子痛，我为了我身体好啊。那医生说是不是这样憋着？没有，如果你是这样就的确不是男朋友在想。真的太严重了。OK， 好，接下来第二点，鼻涕倒流颜色是黄色的，而且会头痛。这个就是很明显的鼻窦炎了，对不对？是这个就蛮典型的。所以这个鼻窦炎是不是一定就要看医生？是，但是就如同我刚刚说的，以儿童而言，成年人我不晓得他们的定义的这个准则怎么做。儿童我们通常看到黄鼻涕，那如果他没有发烧的话，我们会等大概10天。这么久，就希望这10天他的抵抗力可以把这个细菌赶走，所以就不要吃药，然后等10天。我们可以吃一些症状治疗药，但是就是抗生素会等。
等到你已经10天了，那我们就说你的抵抗力10天都还打不赢这细菌，那我帮你一把，然后就抗生素下去，大概很快就好了。了解。那如果以中医的论点，有可以治的吗？我要先说这个观念很重要，因为很多家长会带着第一家医生看了，觉得鼻涕还是黄的，就到第2家去了，就觉得这个医生不好，那下一家可能下了很强的药，就这个医生好厉害对啊，其实这个东西真的医生在帮你，因为我发现很多病人其实一下子感冒就用一些很强的药下去，就很容易到最后他自己的抵抗力会慢慢就弱掉了，因为自己就不会出来作战啊，你每次都有人来帮你嘛。对啊，每次都老爸出面，小孩子就变妈宝了，对啊，自己就慢慢就弱掉了。哎呦，好会比喻哦。弱了以后，后面你会发现你感冒越来越难好。对，所以这个观念我觉得很重要。对，那至于中医怎么看呢？中医看比较偏白色的东西，就比较偏风寒。对，像白痰啊、白鼻涕啊，比较轻的，那你可能会微微发热，但又很怕冷。对，这种比较偏风寒的，对，那我们就可能用一些比较温热的药来解决它。那像这种比较黄的呢，就叫做风热。对，热嘛，一个白白的东西煮久以后会慢慢焦掉，就变黄。对，所以这样比较好记嘛。所以黄的东西比较跟风热比较有关。对，我们用一些比较清凉的东西来解决它就好了。了解。阿诺，你之前会有这样的情况发生过吗？我有曾经这样，鼻窦炎我有过。然后那个医生最后也是给我吃抗生素，然后重点他是吃了我真的也是换了2家医生。那我就好奇说，你们会等10天？那是不是我有这个症状，我自己在家先等10天，然后没有好之后，我直接就去医院跟医生说，我已经等了10天了，你不用再让我等了。大概就是3个条件，我们用抗生素。第一个就是没有发烧，那就症状等10天。对。第二个就是有发烧的话，然后有不舒服，我们大概3天内就会3天了，大概等3天，就是因为你这个已经发烧。可是有发烧了不看医生？可以看，我的意思说用抗生素的时候，你不见得看医生就一定要用抗生素啊。我的意思就是你这10天你要去看10次也没关系。重点是我们要有这个共识，就是说我们在等待这个孩子抵抗力去对抗它。所以一个是不发烧等10天，一个是有发烧不舒服等3天。那第3个就是你中间越等越心慌，就是越来越严重。对，突然之间继续就变得更恶化的时候，医生也会用。就是这3个条，这不是我发明的啦，就是我们标准的做法，大概是3个。对，所以像阿诺说，你在家等，那如果说已经头越来越痛，而且有时候会直接到变成耳朵痛，等到就是哇什么越流越多，那这时候你也不用等，你就是跟医生说，我在家观察，我发现我变更就是严重，就是恶化的很快。那我觉得我大概抵抗力撑不住。了解。那吃抗生素是不是一定要吃到一个疗程它才会好？是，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把持这个不要滥用。对，就是我一旦开始用，你就给我乖乖的吃。小孩可能要吃到10天、14天，比较大人大概就是5到7天，但是就是一定那个时间就要吃完。了解，这样才会根治，对不对？好 ，OK， 接下来下一个，睡觉鼻涕倒流，颜色是透明的。这个是鼻涕倒流。鼻子过敏的症状吧？是啊，这跟刚刚讲的有点重复，尤其像你说，当然是鼻涕是透明的啦，不然的话，鼻窦炎、鼻涕倒流更严重。对，因为那个整个脓都一直往后流嘛。对，所以，睡觉鼻涕倒流，颜色是透明的。所以这个还不需要就医了。我讲个可怕好了，好不好？虽然这没有什么梗，我讲个可怕。自己还带梗哦。好，请说。身经百战的医生，睡觉。一直流，流到枕头都湿了。有人这么夸张？不是流口水吧？不是，是流鼻水。对，轻的，一直流。怎么会这样子？再问他1个月前车祸过。他颅底骨折，没有发现，流出来都是脑脊髓液。那会死掉的吧？有的时候就是没有发现嘛，然后就脑膜炎、脑炎、昏迷才发现。可是脑脊髓液是透明的、干净的。哇，我以为会是浊的，或者是带点血，没有。怎么这么可怕？这地雷啊！有这个症状的赶快看医生。不要这样，这个很难啊，这太恐怖了。我是讲个感冒而已，讲的我头皮都发麻，醒出来都脑浆。对，太可怕了。太可怕了。对啊，他忘了几个人的名字。
塞，这症状真的不轻哎，不是只有感冒了哦。好，接下来第4个，鼻塞超过1至2个星期，且鼻涕带血丝，鼻涕带血丝已经很严重嘞。不一定啦，因为像秋冬，刚刚讲说秋冬比较燥又比较寒嘛，对，可是你鼻黏膜比较脆弱的时候，血管会破掉，尤其到冬天。对，一擤鼻涕有时候真的会出一点点血，对啊，就有点像流鼻血这样子的症状，对，但带一点点血丝而已。所以如果说在你夏天转秋天突然变很干燥的时候，或到冬天这个很冷的时间的时候，对，有这样的情况可以先观察一下。如果没有其他的任何症状，我觉得倒可以放心。对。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如果只有一点点血丝，你可以观察个几天，如果都没有再流了，可能就 OK。对，可能就 OK，可能适应这个气候就没事。有一些人是挖，一直挖，因为我们过敏嘛，痒嘛，没事情就把卫生纸揪成一个这样子，然后在家没事这样，就一直挖，然后挖鼻子不好可是痒啊，然后又一直流鼻涕啊，没有办法。有过敏的人就知道，他们知道我们的心情啦，真的就是这样子这样，然后为什么？而且还要动还要因为我在家走路啊，然后这样走来走去。请问搭配的歌曲是彩虹铃吗？而且他鼻子在挖一挖有没有？然后打喷嚏啊去，然后我觉得这样不是女神的作风我不是女神啊，你是甜心，我是神经病。好 ，OK， 好，我们了解了这些之后呢，如果有这样的情况，真的就赶快看医生啦。好，接下来我们也请3位来举牌喽。好，请问第1题，耳朵连续痛了3天以上就是中耳炎，对不对？请举牌。我跟医生举的一样，真的哇！可是我个人觉得痛3天应该就是啦。阿诺有痛过吗？如果要有流脓，流脓？对啊，流脓才是中耳炎吧？因为我之前中耳炎它有流脓啊。对啊，流脓是流在里面还是会流出来？它会流，你这边你这样摸会摸到湿湿的，湿湿的。对，然后你耳朵会很痛。然后你就会觉得胀胀的，所以你可能耳朵很痛，应该有可能只是你平衡感不好，或者只是闷啊，那流脓才是中耳炎，我觉得。哎呦，哇塞，流脓的，流脓，黄医师已经说哇塞，所以3天以上不见得是中耳炎，可是耳朵痛。怎么会不是中耳炎呢？耳朵痛呢，如果是小朋友的话，有2种，一种是外耳炎，一种是中耳炎。中耳炎。好，所以这2个差别就在它在耳膜的里面发炎，就叫谢谢里面的发炎，耳膜里面的这个中耳腔发炎，对，才叫做中耳炎。那里面可能就是会化脓，一开始是流不出来，积到。太满了，然后耳膜破掉，脓才会流出来。所以我一定是非常严重才会流出来。你现在听得到我讲话吗？所以这是中耳炎。那中耳炎的特色就是它通常在感冒过后了。对。所以你一定先一个感冒，然后细菌就这样溜进你的中耳腔，然后渐渐发生这样的事情。对。那在耳膜外面，就耳道这部分呢，这个叫做外耳炎。外耳炎。所以外耳炎呢，就是很多人会讲什么，我去游泳啊，然后耳朵进水啊，然后我用这个棉花棒弄啊，然后就好痛啊，那就是都是外耳炎。那外耳炎跟中耳炎自己，如果你要怎么样去分辨，就拉一下耳朵，拉了会痛的就是外耳炎，拉了不会特别，应该说拉了不会特别痛的是中耳炎，一拉就超痛，那就是外耳炎。这2个大概可以这样分，等于一个是外伤，一个是内伤，就对了。可以这样讲，可以这样讲。我有个问题因为就是小时候就是有中耳炎之后，好像变得感冒就好像很容易就会并发到中耳炎，是因为你曾经发作过破掉原因还是怎么样？不是有，就是刚刚耳膜破掉啦，耳膜破掉。这个问题真的很好，我就回答3件事。第一件事情是，不要觉得耳膜破掉很可怕，在没有抗生素的时代，中耳炎怎么好，就是破掉就好了。但他自己会修复吗？对，会修复。会修复。我以为他就这样破的。少数人没有修复。没有修复会怎样？所以有耳鼻喉科医师跟我说，他有看到一些老人家耳膜上有个洞，看起来已经很久了。那应该在他小时候中耳炎破掉、修复、破掉、修复，后来就修不回来了。所以会中所以偶尔还是会有人是修不回来的。所以修不回来就会变重听。这是为什么上帝给我们2只耳朵？还有2次机会，跟重听没有关系啦。是这样。
耳膜有一个洞，你还是听得到，但是听不太清，就听力会受损。好，在没有抗生素的年代是这样。那现在有抗生素，这种事情就很少了哈。这是第一点。对。所以你破掉之后，愈合，那至少医生会跟你讲，下次不要搞到破掉才来找我，这样。好，这第一点。好。第二点就是刚才讲的，在中耳炎，会不会复发？就是为什么会中耳炎的小孩都是这样？那有2个原因，一个是结构性。就是小 baby 或者是小孩，或者是那个人，他的耳咽管，我们鼻腔刚刚说鼻腔的细菌从耳咽管跑到中耳腔，他的耳咽管功能不好，那就是这个人结构就不好，所以他就会常常细菌跑过去，细菌跑过去，细菌跑过去，这是结构的问题。那长大会越来越好。那第3个原因就是因为它本身呼吸道那个带菌量很高，那它抵抗力不好，所以那个细菌呢，你一感冒它就出来捣蛋，然后中耳炎啊、鼻窦炎啊，然后好不容易这个大病一场，然后好了以后那个细菌没死，它就躲起来，躲在你黏膜里面，然后等到你下次感冒，它就出来捣蛋。而且那样的人，他就一直反复。反而会更严重。他就是一直来啊，你就会觉得这个人怎么一直每次都要搞到吃抗生素。对。那这样的一个状况下，我们就要知道说，你要提升你基本的抵抗力，而不是每一次都是到最后我们才用抗生素把你杀死。对。基本的那个抵抗力，我们今天就太多可以讲了。像阿诺小时候，对，或许他小时候就是熬夜啊，对，然后可能就是吃零食啊。小时候吃零食没有熬夜，我睡很好。所以就是吃零食，对，就是他黏膜抵抗力就会变得很不好，那细菌就会一直都活着这样。了解，原来是这样。好，接下来下一题，请问感冒时吃东西会吐，就是肠胃型感冒，对不对？请举牌。就是哦。哎呦，吃东西会吐，哎呦，只有阿诺说对，你有得过肠胃型感冒吗？阿诺？有，我有一次就是感冒，然后我就是吐，然后还有上吐下泻。对，然后医生他就一直说我可能是病毒感染，然后我那时候还住院哦，很严重到住院2天吊点滴，然后我就一直问他说我是不是流行性感冒那种现在很流行那个肠胃型感冒？对，然后他就这样说，有可能啦，然后有可能，对，他有没有很直接的回应我？对，然后他就说你就先吊点滴看会不会好，他们都不回应我，但我就自己跟自己说我就是肠胃型感冒，因为我就上吐下泻，我吐啊，那就是跟肠胃有关啊。对，所以会容易得肠胃型感冒，是不是因为他身体的那个气比较虚？我用中医的角度来讲，因为现在也有人在讲说到底有没有肠胃型感冒这件事。对。那中医的角度呢？因为我们讲感冒就是风寒从你的膀胱经进到身体里面去，那它有个层次嘛，肺然后再来脾再来肾。如果说它从肺进去就在肺这边，那就只会有呼吸道的症状。那进到第2个层次到脾那边去，就会有消化道的症状跑出来。所以代表说它本身气就比较虚，所以一次进了2个门，进到第2层里面去了，所以才会有一些吐啊或者拉肚子的现象。大概这个概念而已。那所以代表说你很虚，要么就这个邪气很强。对。所以但是吃东西就会吐因为有些小孩子妈妈看到小孩子吐就很紧张，其实有时候是小孩子咳嗽。咳久了，然后又有点发烧，对，那就会引发一些呕吐的反应嘛。那我说也不用太紧张，因为有时候中医有个理论讲说，我们有很多解法嘛，汗吐下都是我们的解法，让他流汗，让他吐，让他拉，都可以。有时候吐完以后反而比较舒服了。了解，所以黄医师也觉得不对，因为像我女儿之前啊，她不是肠胃型感冒，可是她也是会吐，而且她是胃跟她肚堵这样子，然后但是她一吐出来就好了，就好很多了，所以这个不见得是肠胃型感冒才会吐，对不对？有太多的迷思可以讨论了比如说会吐，食物中毒也会吐啊。对呀。这个看到这个看到舒服的，看到谁呢？也会吐啊。看到地上有很恶心的。看到有人谈恋爱，我们也会吐啊。我不是要讲这个啦，我是说，其实很多人误会肠胃型感冒这个词很容易造成误会，是他觉得一定要有咳嗽、鼻涕的症状，再加上呕吐症状，就叫肠胃型感冒。这是不是的？我们其实当初设肠胃型感冒这个比较好通俗的词，只是要告诉你这是你肠胃道的病毒感染。所以其实真正的肠胃道病毒感染，什么轮状病毒、诺罗病毒，你是不会咳嗽鼻涕的。不应该叫做我加感冒加肠胃症状，我叫做肠胃型感冒，其实不是这样的。所以是肠胃里面的细菌引起的感冒，病毒引起的感冒。原来是这样。所以说，像你刚刚讲说，你这个不舒服，会吐了就比较好。对。
搞不好你真的也是病毒性的这个肠胃炎啊，搞不好真的是，只是因为你抵抗力比较好，对，所以你吐，这个病毒没有对你造成很大的伤害。那比较小的小孩可能吐完之后他会发烧，发烧完了之后还会拉肚子，好，所以这个其实肠胃型感冒这个词太不精准了，对，所以才会我们不爱用。可是偏偏就是有的时候你说，你的这次得的应该是病毒性的肠胃炎，然后妈妈就病毒。对啊，医生都这样回我，都听不懂，所以我是流行性的那个肠胃型感冒嘛。我是这样子，我在打点滴，在急诊室打点滴，那医生对我超不耐烦，因为他如果不这样，你不这样讲，你听不懂啊。对，他就说。感冒没有肠胃型的，我说有啊，现在新闻常说最近很流行啊，然后他就不想理我。原来都是我们自己误导自己了。好，接下来下一题，请问吃成药之后还是会咳嗽、流鼻水，就不是感冒，对不对？请举牌。成药对啊，大家都举叉。一般吃成药就是没效嘛，对不对？对啊，就是这个药不好。对呀，药也好，所以要去改再重一点的。是不是成药其实它也是解除症状嘛，它里面成分就可能退烧啊、止咳、止流鼻水。那你吃了没效，其实有时候也没有关系啦，你就多休息、多喝水就好了。也是会好。对，也是会好。所以真的，人家说感冒你不见得一定要看医生，多喝水自己就会好吗？因为感冒刚刚讲的是病毒感染，不管流行性感冒是一般感冒都是病毒。对。那其实病毒真的很难用药去抵抗它，最好抵抗的方式还是自己的抵抗力。对，你免疫细胞起来群起攻击它才会有效，然后让它排掉就会好了。也不是排掉，就把它杀死啊，就不见了。那如果我在那时候就是加强自己运动，是等于有在杀它的意思吗？运动的话要看哦，如果说你已经被弄得很累很虚了，你再去运动更虚。对啊，我每次去看感冒，他都说你不能运动。对不对？走路可以啦，走路对，就是不能激烈的运动，为什么呢？我们抵抗力是这样子你不运动，抵抗力很差；你走路让血液循环好，抵抗力变好；你再激烈运动，抵抗力就变差。为什么？怎么会这样？就你的身体的能量都耗在运动而且你知道，你激烈运动完，身体还要负责修补那些受伤的细胞所以到底要不要运动啊？走路可以啦，所以也不要去慢跑，也不要去骑飞轮。跑多久？因为骑飞轮是骑飞轮不行啊，还是要骑。感冒的时候真的不要，你等你好了你再去了解。或者说想办法让自己流汗啊。对，但是微微汗出，并不是说那种大汗淋漓的，对，因为大汗出也会虚，对，然后你有微微汗出，可能喝点稀饭啊，加一点点姜，喝点稀饭，然后用棉被稍微盖一下，把电毯开热一点也可以啊，有汗稍微再出了就可以了，有冒一点汗，然后再多喝一点水，了解。打电话跟人告白，哎呦，那个大彪汗吧，太多了，然后被拒绝，然后病人好像冷了。好，来，再宣导一件事。刚才那个陈医师、自家医师讲说，这个病毒大部分都是靠自己抵抗力对抗的，没错。但是有一个病毒之王，就是感冒病毒之王，就流感病毒。流感。现在12月1号快了12月1号抗流感病毒的这个克流感的药物又开始大放送了，就是说你只要有类流感的症状，发烧，然后开始咳嗽，然后这个全身不舒服，虚虚的，那很累的，那通常我们医生会怀疑你是流感病毒，对，流感病毒的话，只有这个病毒它是有特效药的，对，所以可以尽早吃，但是基本上也是只48小时啦，对，你超过48小时，你还是得靠你自己抵抗力。所以那个是快筛是可以检查出来的，然后用药1个礼拜就可以好。5天。那但是不用快筛也可以开药，对，就是不是说我们不是靠快筛来决定要不要用药，对，就是12月1号开始，其实这些就是变成公费啦的意思是。那我现在可以去12月1号，我可以去吃，这样就不会得。不是预防性的要预防的事情是10月1号打流感疫苗，打流感疫苗啦，对，预防是打流感疫苗，对，预防那个克流感那个大放送是在后面亡羊补牢的啦，对，那个就是如果你真的有已经中了，对，已经中奖了，那如果是流感的话，是不是它会一直反复发烧，而且甚至可能烧到38度以上？对。流感病毒就是所有感冒里面症状最严重的，对，所以我就用最简单的话来跟各位讲，就是你得到一个感冒之后，你自己觉得说，
我很少感冒会搞这么累的，那就可能是流感，就是全身无力、全身酸痛。对，然后咳嗽、发烧、流鼻水。你想想看，成年人感冒谁会发烧？对不对？但是如果成年人感冒又发烧又全身无力，然后想说我怎么会这么严重？对，可能就是流感。哦，了解。但无论如何感冒一定要多喝水，因为之前我们家里有个长辈啊，大概70几岁，那他本来有点高血压嘛，所以肾功能不是那么的好。那他有一次感冒就发烧，人累累的这样，也没有很明显的症状哦。对，他就想说应该不用去看医生，然后后来他就收到一个赖，那种群组在传，长辈圈在传的一些赖，然后就跟他说感冒了，请你不要喝水，把那些病毒咳死，就会好了。最好是真的，结果他就真的照做，待2天后他就进医院了。哇塞！就突然发现一直发烧，然后尿不出来，然后人整个变得很累，然后去看医生，医生说赶快去急诊吧。对，整个肾功能大飙高啊，不能不喝水。所以这个我记得这个已经非常非常久的观念，怎么还会被这个？对呀，一定要喝水啦，多流汗多喝水就会好。好，来看一下留言。Connie 说。所以现在克流感不用分年纪了吗？因为他说他之前流感因为没有辅助，所以只能自费。流感真的让人生不如死啊！真的。所以我刚才在讲说12月1号开始公费。哦，12月1号。今天还没有。以前今天再忍一下。以前的克流感是要自费的啊。每一年大概会有3个月左右会公费，剩下的时间就看疫情啦。有的时候会延后。有的时候如果疫情刚好就在那3、4个月就解决了，就没有公费了，剩下时间就是自费，因为毕竟那个不是疫情的时候吃这个克流感，就是感觉对整体我们台湾的整个公共卫生帮助不大，对，那就是个人而已。所以他刚刚说所以千万不要等哦。对，我一直说12月1号公费，我现在我等个，所以他已经超严重了，没有？现在11月27，我再忍3天。不要做这种事好吗？对，好 ，OK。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例如他说流感如果只吃普通的感冒药会不会好？其实流感大部分的人，还是在一个病恹恹的过程当中，最后还是会好啦，还是会好，还是会好。那就是那个病得很痛苦这样子。病程很痛苦。对，那你可能会想说，那就让我痛苦一下，请个假啊，在家好好休养一下。对，问题是。你病得很痛苦的时候，你会传给别人。对，没错。可是旁边那些抵抗力不好的人，可能不是病得很痛苦，是会病死的。你懂我意思吗？尤其是老人家或者是小孩。家里谁家没有老人，谁家没有小孩？没错。你传给他，那他就病得很惨。所以我们后来还是为了公共卫生来讲，健康的成年人，我们也鼓励他打疫苗。健康的成年人，如果你身边已经是第2例了，你还是吃克流感，不要再传给下期。没错，没错。所以你看。感冒的症状这么多，咳嗽、流鼻水、全身酸痛，这些感冒症状如果过了3、4天还没好，就千万不要拖延，要赶快看医生，不然小病真的变大病啦。好，我们来看一下哈。之前啊，潘玮柏高烧40度啊，1个礼拜哦，一度被传说病危住到加护病房，因为他累积已久的疲劳啊，突然爆发，然后连续不断的4天高烧，也有到医院去打点滴，然后有恢复了之后，但是他出院之后隔几天，他又回医院检查，才知道。罹患肺炎，一连10几天都住在病房中，甚至一度烧到40度然后被传出说是病危，这也太恐怖了吧？肺炎是会危及生命的吗？对啊，所以我那时候看到这个新闻，我也是觉得，因为潘玮柏很年轻嘛，对啊，大概30左右吧，抵抗力怎么会这么差呢？对，可是他很忙啊。太劳累，疲劳啊！你们现在推来推去。不过我觉得有个关键啊，他说累积已久的疲劳，对，所以他如果说是不是工作，他就是肾上腺素一激增，他就会抵抗那个病毒。但是当你一放松、一松懈，整个病毒就发，你就会一发不可收拾。其实是累积的啦，对不对？你的压力越大，你的抵抗力就越差。所以累积到一段时间，那我们最常听到的肺炎，比如说这个年纪，假设他没有一连10几天都住在病房中，也许我会想梅将军。
哦，梅将军，因为成年人得梅将军肺炎是可以的，就是你抵抗力不用差到很差，你得个梅将军是合理的，是 OK 的，那但是如果住到因为梅将军大概你好好治疗5天应该 OK 了啦。对呀，可是他住十几天，我就觉得那可能真的是有细菌性的化脓性细菌，不可能啦。对，那这种就真的是是有致命危险的。对，因为他还住到加护病房哎，一般感冒如果住到加护病房真的是很夸张哎，对啊，还是要小心。所以呀，反复如果发烧4天就是肺炎吗？不，当然不是，不是，但是要去再看医生啦。要看医生，对，让医生诊断啊。但是很有可能，对不对？对，就尤其是你的精神活动力不好的时候，像我的助理之前就肺炎了，真的，然后他就是流感。流感之后，她就在家昏睡。然后她老公回家说：“你今天一整天都躺在这吗？因为家里就是从早上出门到现在都没有感觉，都躺在那边，然后暗暗的嘛。然后他就猜了说：我睡这么久了吗？他就知道他真的是有问题了，就一照 X 光就知道肺炎。了解。所以你如果很疲惫又发烧。很多天，对，要适时的放松啦，不要让自己那么劳累。OK， 好，接下来下一则，刘畊宏啊，之前啊。他是说他害他女儿啦，那个感染肺炎住院。他说，因为他以前啊得到流感，他都不就医的，可是他却害他1岁的女儿被感染喽，最后演变成肺炎，还得住院，甚至连化疗的妈妈都被感染，而化疗期间也不能吃感冒药物。哇塞，这样子也太夸张了啦！这就是我刚刚讲最典型的例子。对，畊宏那么壮。所以他觉得无所谓，我得流感没关系，我自己抵抗力可以把它杀死掉。可是害到旁边的人，真的害到他的女儿，害到他的妈妈了，所以这真的要很小心哎。那可是像一般这样成年人啊，他如果罹患流感，他可以自行隔离，然后但是不看医生吗？比如说我自己关在密闭的小房间里，隔离起来。然后不出去就不会感染到别人，这样可以吗？然后让他自行修复。第一就是明明刚刚就讲流感病毒是唯一有特效药的病，你为什么不吃药呢？可是我跟你讲，有些人都觉得说吃药对身体不好，他就是不吃，就是不吃药。对。那第二，你在得流感的前面1天到2天，你就有传染力了啦。就有传染力了。还没有病征的时候，你说我已经发病，我在隔离，但那之前你可能已经传染给你的家人。对，但是当然隔离也是一个美德啦。对啊，我自我隔离，不要再传染给人。我不反对这样的做法，只是说里面还是有些漏洞。所以我们想还是再次强调，你虽然抵抗力很好。你还是打流感疫苗，保护你自己。那同时就是让你生病的时候不要传给别人。真正你生病的时候，你就赶快吃个克流感，缩短不会马上好了，但是缩短生病天数，也可以缩短传染给别人的时间。对啊，真的。那如果说以小孩的部分，他如果反复一直发高烧，大概多久有可能会引发肺炎呢？通常我们一般的病毒5天是我的极限。5天是极限，5天是很久，5天真的很久。当然我没有叫大家5天才来看，比如说你发烧2天，对，给医生看一下，然后看到小朋友虽然发烧，但是活动乱跳，那你2天后再来，再过2天你再来，因为小朋友还在发烧，可是活动乱跳，那再过个1-2天再来，对啊，就烧退了，大概5天啦，5天是大部分的病毒都会退，有些病毒在3天2天就退了嘛，所以每个病毒不一样，所以还是要看自己的状况，然后最重点就是看精神活动力了，对，因为你刚刚只问我天数的话，那我就5天，但如果你今天不问天数的话，我就是看精神活动力。对，好 ，OK， 那中医怎么看待肺炎呢？其实中医在看发炎这个是，你看2个火嘛，就代表它火气很大，对，所以代表它的肺火很大，所以刚刚讲过，有可能风寒，有可能风热，进到里面以后，像风寒，它就把你的体表的一些毛细孔都把它关起来了，你散热功能变得不好，有可能闷在里面久了也会化火，火就跑出来，那也有可能一个风热直接进来就是火了，对，所以有肺炎这个东西，以我们来看都是热过头了，对，就有这些症状跑出来。哇，所以身体真的好重要哦，我的妈呀！
千万不要轻忽感冒，因为有的人就觉得说啊，反正我现在咳，反正也3个礼拜也还好，千万不要轻忽，好不好？到时候真的变肺炎不得了，好不好 ？OK， 这样会得不偿失，也祝大家身体健康啊！今天非常谢谢3位的分享，也谢谢大家的收看，帅哥医生，下礼拜见，再见，拜拜。健康真的很重要，而且最近流感真的超严重的，很多人都生病，所以感冒到底生病啊？到底什么时候会有传染力啊？因为有些人说发烧的时候有传染力，发烧后了就没了。可是快好的时候没有，刚刚医生有讲说，那个发烧的，就是有病征的前2天就。